方丈和尚慈悲，诸位法师，诸位同修，大家晚上好，阿弥陀佛。请掀开经本第十四页。经本第十四页，从最后一行看起。初期本愿为众生故，披红饰铠，教化一切有情。我们看这一段经文，前面为大家介绍，生到极乐世界，佛给我们保证，你究竟必至一生不处佛位。你在西方极乐世界，佛给我们保证，你决定一生成佛，而且成的是究竟圆满的佛果位。天台宗判教对于这佛的境界也有区别啊，所谓讲藏通别圆啊，你说成佛，那要问清楚，你成的是什么佛？有藏教佛，有通教佛，有别教佛，有圆教佛啊。那么境界最高的是圆教佛，就是上一堂课给大家提的啊，断尽四十一品无明，十界因缘具足啊，以圆满的佛果位示现成佛啊，这个是最高的了啊，叫圆满佛。所以世尊四十九年的教学，这里头也有根性不同的教育啊。最初三七日说华严，那是一乘大法，因为华严一开端就直接地告诉你，一切众生皆有佛性，一切众生皆能成佛。他讲的成佛就是圆满佛，所以华严是一乘了义大法。世尊末后八年说法华，法华经叫成佛的法华，里头啊，他还给你讲，禅体也有佛性，禅体也能成佛。这个法华经里头所讲的一切道理都是真话。那难道以前讲的都假话了？不是，以前讲的是善巧方便，因为众生没有这样的根性啊，所以当年讲华严，二乘圣人如聋如盲，佛不得已啊，才到鹿野苑度无比丘，十二年讲阿含，给我们讲这个世间的真相啊，慢慢的才引导我们契入大乘，八年讲方等啊，看看我们的学习的机缘成熟了，二十二年讲般若啊，用了二十二年的时间教我们学习看破放下。
你没能看破放下，菩提道你不能成就。然后最后的八年给你讲这部成佛的法华。那华严法华叫一乘了义大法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告诉你，你修行你要直下承担，你要相信自己是善根深厚之人。因为佛说每一个众生都有这个信德，每一个众生都有能成佛的条件。六道凡夫只是迷得太久了，找不到回家的路。只要你肯相信，你肯修行，就能够走回原来的路。所以这一些经典呢，叫做一乘了义大法。那么佛在法华会上开权显实，讲真话，他告诉我们，十方诸佛所说的法，只有说一种，就是一乘了义法，没有二乘，也没有三乘。这是佛真的四十九年说了那么多呀，除佛方便说。佛说这些不是我的真实说，善巧方便要弃众生根性，所以我不得已讲阿含讲方等，给你讲二乘三乘五乘，其实佛法只有一乘了义。那么今天我们是念阿弥陀佛的，我们是修无量寿经的，这一部无量寿经是属于哪一层呢？诸位，我们今天依的净土经论也叫一层了义，这是不是老王卖瓜自卖自夸了呢？不是。你看阿弥陀佛给你保证，短短几十年的时间，你只要念佛成功能往生极乐世界，你就在极乐世界成佛。能成佛就叫一乘了义。所以我们今天念佛人，我们玄修这个法门，我们依着无量寿经阿弥陀经，我们修学的真正叫弃佛本怀。佛的本怀是什么呢？一切众生都应该成佛，这是佛的本怀。这是世尊这位老师对我们所有众生的期望。佛不希望我们能继续留在六道里头，不要说六道，你成个阿罗汉，你做个菩萨，佛都不乐意。你可以成佛，成了佛之后呢，你跟他老人家一样，真正起了普度众生的大任务。这是做了佛以后我们的工作，我们的责任。十方虚空法界里头苦难的众生太多了，而且这些苦难众生你要细看的话，好多都是我们的恩爱眷属啊。那个时候你已经明白了，你有宿命通，你有天眼通，你一看到这些受苦受难的众生，过去都是我们的眷属，
看到我们的亲人，看到你的父母还在六道里头轮回，特别是到三途恶道去，你能不升起这一念的慈悲心要去度他吗？只有圆成佛道，他度的范围广。所以佛经上讲，只有到圆满成佛，你的孝道才叫圆满。啊，一天没有成佛，孝道没有圆满。这是学佛成佛我们应当有的止见。所以今天念阿弥陀佛求往生，啊，我们说了生死出轮回，这不单单是了生死而已，更进一步菩提道上还要一直到圆满成佛。所以阿弥陀佛给你保证，你决定的一生不出院。接着再给我们介绍那这些极乐世界的菩萨，经文上讲除其本愿。本愿是什么呢？这些念佛人在因地修行的时候，你还没有成佛以前，你就叫因地，因是因果的因。你在因地曾经发过什么样的愿？今天你真的有能力做菩萨了，那么这些愿你一定要兑现。所以啊，今天我们还在六道里头说发愿，要发好的愿，要发真的愿，不要乱乱发愿，不好的愿最好不要发，如是因如是果报。那么这一些念佛人在因地修行的时候，他的本愿是什么呢？念念先为众生，这个是他的本愿。那有没有这样的菩萨？有，在我们人间就有了。也有这样的大修行人，念念为众生想。可惜的是，人还在六道，所以他也发心行菩萨道，他也学人家度众生。但是在佛的标准来说，我们一天自己没有能够解决生死问题的话，那么我们没有能力度众生。我们现在用凡夫的这个身份来度众生，你看菩萨度众生，人家是用智慧用清净心来度你的烦恼，智慧一定胜过烦恼，烦恼胜不过智慧。所以这些菩萨度我们，一度就把我们度了。我们今天以凡夫的身份来度众生，我们是烦恼心，我的烦恼要去度你的烦恼，都还不知道是谁的烦恼比较重啊！你烦恼比我重，我要度你，反而被你给度跑了。所以一天没有处理六道，你发心做菩萨，发这个心可以，但是不要变成泥菩萨哦。什么叫泥菩萨呢？过奖自身难保。我们今天还是先保自己。人家又说我们呢，你这个念佛人自了汉，自私自利，那么多的苦难众生你不要度，你跑到极乐世界去享乐，你自己去极乐世界成佛。他这么一说的话，不要给他争辩，合掌令欢喜，阿弥陀佛。为什么呢？说这样话的人就表示他根本不明白净土道理，如果他明白净土道理的话，他不敢讲这句话。
为什么呢？这些天大家听经下来啊，我们发心度众生吗？发心啊，度众生之前你先往生极乐世界啊，不是说要度众生吗？是，我极乐世界去了之后，我去去就回来了，那个时候回来就不是泥菩萨了，是真菩萨。虽然你一品烦恼都没有断，但是呢，见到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马上颁一个阿惟越致的保证书给你。什么意思呢？不退转。拿了这个保证书啊，你回过头来度众生，你到哪个世界去度众生，你永远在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力加持之下，你一直都是阿惟越致菩萨，不会退转，度众生才不会被众生度跑。诸位要有这个认识啊，虽然说今天在六道里头我还是凡夫，我发心要度众生，愿是很好啊，但是不实际。我们要修实际的啊，那去极乐世界不难啊，就短短几十年修行，只要成功了，换一个身份回来度众生。那么那些去了极乐世界而不要在极乐世界等着成佛的这些菩萨，因为当初在因地修行的时候，他曾经发过很深的大愿，就是纵使我还没成佛以前，我先要度苦难众生。这种精神啊，那就跟地藏王菩萨一样啊，地狱不空，誓不成佛，众生度尽，我才证菩提啊。哪些众生啊？跟你有缘的众生度尽了，那么你就成佛。那这就是指的这一类的菩萨啊，初期本愿为众生故，他曾经发过这样的大愿，所以因为有这个愿，现在呢条件具足了，你已经是菩萨了啊，所以你是菩萨，你有条件啊，你就应该满你的愿，落实你的愿。所以这些菩萨他这个时候他跟阿弥陀佛告假，我去度众生，阿弥陀佛同意，不担心，不退，因为他不退转了啊。所以这些菩萨披红是铠，这个字念披，不要念背啊，啊，穿的意思。菩萨去度众生穿什么呢？铠，是铠甲。你看那个古时候打仗啊，那个军士啊穿的那个保护身体啊，那个铠甲啊，菩萨去度众生啊，也要以这个铠甲来保护自己啊。这个铠甲叫红饰铠。第一，自己当初曾经发的大慈悲愿是他的红饰铠。第二，今天已经到了西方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力的加持，等于说他再穿多一层保护铠甲啊，这就叫做披红饰铠。有了这个铠甲，那么后面度众生就顺利了啊。这些菩萨回到我们这个世间来，来度众生，教化一切有情，皆发信心。诸位看，
佛菩萨示现度化我们。这里分成三个阶段，第一，先让你建立信心；第二，要你修菩提心；第三，才引导你行普贤道。因为他是极乐世界来的，他一定把最好的介绍给我们，最好的普贤十愿导归极乐。这是西方极乐世界菩萨教化一切有情做这三桩事情。那么前面两桩，发信心跟修菩提心，可以说是通一切菩萨，不单单只是净土法门，只有行普贤道那才是专职念佛法门。为什么一切菩萨度众生，首先要启发我们的信心呢？因为信心太重要了。经上讲，信为道源功德母，能长养一切诸善根。他说一个人的信心，对佛的信心，你学佛的这种信心，是一切道源功德之母，母亲能生的意思。你要修一切的功德，这一切功德从哪生呢？从信心生。没有这个信心，你修不到功德。这一份功德呢，这一份信心长养一切诸善根，你修一切的善，这个信心能增长我们的善根啊。大智度论再跟我们讲，你学佛，佛法大海，你看他把佛法比喻成大海一样，什么人才叫进佛门来呢？唯信能入，唯智能度。对佛有信心的人，那叫入门。换一句话说，没有信心的人，你叫门外汉。那么你学佛要得利益，那就要靠智慧。那今天我们讲的是信心。简单的说吧，信佛。我要这样问的话，你说师父，这样的问法太简单了吧？我问你，诸位，信佛了吗？你说师父，我都皈依了，我也受戒了，甚至我都出家多少年了，今天我都来打佛七了，你还说我不信佛？信吗？信。那信呢？还问呢？我问的信呢，是有没有全信呢？那么什么叫全信呢？什么叫信一半呢？在座诸位，你说我们信佛吗？肯定信佛，但是我们的信佛有没有全信？那就不一定。什么叫做完全信佛呢？第一个，你信因果吗？大家都点头讲信。我给大家的答案是不信。何以见得我们今天不信因果呢？因为我们还在造罪业。什么叫信因果的人呢？不造罪业了，叫全信因果。所谓讲菩萨为因，众生为果，
众生是要等到果报现前的时候你才会害怕。哎，今天果报没现前不怕了啊，杀到淫妄来的时候做一做也没关系了。那你说我们能够叫全信吗？真的，我们只信一半。你没有全信因果。啊，给诸位说，我们进佛门来学佛，啊，说到底我们有没有入佛门来呢？首先看我们有没有深信因果。如果不信因果，不能全信的话，那你只是一只脚踩进来，另外一只脚还在外头，哎，还叫一半一半。啊，所以学佛要得佛法的真实利益，首先没有什么叫深入经藏，不用去搞一大堆这些经典的道理，更不用谈玄说妙，就简简单单的在我们日常生活这个起心动念处事待人接物的时候，我们有没有信因果，有没有怕因果，从这边下手。啊，那么要深信因果的道理，佛经这些介绍讲因果的，你就要常常去看。最起效用的是什么呢？佛经里头常常给我们介绍三途恶道的，多看一点。那特别是地狱，那你看哪一些经典呢？介绍这个罪业重，然后堕地狱受这些果报刑罚的，啊，我们多看一些，啊，看得有帮助，时时提醒自己，在自己的行为上得战战兢兢，如履薄冰，一个不小心造了极重的罪业，那么将来的果报就在三途恶道。你看佛讲经，佛给我们揭示因果道理的时候，佛一定先讲果报，从果再给我们示因。啊，你看佛讲经先把这个果报讲得多严重啊，让你听了看了都全身起鸡毛疙瘩啊，然后佛再给你讲为什么会得这样的果报啊，这个给我们落的印象就很深刻。那么对我们念佛法门来说，我们今天念佛人，诸位学佛，我们今天念佛不要略等啊，不要一进佛门来，嗯，念到阿弥陀佛就学人家发菩提心深信因果，然后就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明天就要往生了。这个学佛叫没有根，还是要从根本修啊，根本就是念佛人不离因果。自己对自己的行为要负责任啊。啊，所以才说如果全信因果的人，他必定害怕果报，越是害怕他越不敢去做坏事。可是我们也看有的人啊，甚至对因果道理也通达了，也能讲得头头是道啊，但是还是照样造罪业。难道他不怕因果吗？不是他不怕，他也怕。那怕为什么他做呢？无非是境界现前的时候自己修行没有定功啊，内心的贪嗔痴抵不过外头财色名利的诱惑，那么那个所谓的知道道理
是解悟，不是证悟，是通过经教明白的道理啊。佛给我们讲修行要成功啊，你念佛啊，修行要了生死，证悟的禅定境界清净心才能帮你了生死啊。道理上的解悟不管用，换一句话说，道理懂得很多，但是自己不愿意去行的话，等于是你修行没有定功。那境界向现前来的时候呢，你读的那些经啊，你呢懂的那些三世因果的道理通通不管用，你的贪嗔痴就被牵着去造罪业。楞严会上大家看到的阿难尊者啊，多闻第一啊，佛说楞严经的缘起，阿难尊者遇到摩登伽女之难，那个时候阿难啊，凭着自己多闻啊，有这个功夫啊，修行呢就懈怠了啊，我是佛的堂弟啊，说不定将来啊，佛把这个阿罗汉送给我。所以你看阿难修行不是很认真的那一种，虽然他多闻第一天生的啊，他就有这样的本领。你看一直等到遇上摩登伽女啊，用这个邪术咒语来诱惑他的时候，阿难知道当时的境界，但是呢自己做不了主，那还要世尊让文殊菩萨持着的楞严咒来救他，过后他才向世尊痛哭流涕啊，都是我过去啊忽略了修行。所以今天我们佛门里头啊，了解经典义理，这个解悟不能了生死啊，你必须了解经典道理之后，相信因果，认真学着去做到证悟，才能够了生死啊。那么我们今天如果没有这个定功的话，道理明白习气呀 啊，所以这个造业呢叫一时糊涂。你看他造了罪业之后知道自己错了，然后就痛哭流涕的在佛菩萨面前求哀忏悔了，眼泪屁涕流的一大堆啊，转身眼睛的眼泪都还没擦干，财色名利又来了，他还没擦干眼泪他又造业去了啊。我们就是这样子搞啊，所以我们一个念佛人，阿弥陀佛极乐世界的这些菩萨今天来教化我们，第一桩事情让我们对佛法发起这个信心。那么一切信心里头深信因果，世间的因果你一定要深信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不是不报，时辰未到，时辰若到的话一定受报，念都会念，但是境界来的时候该怎么贪心，该怎么发脾气，该怎么造罪业，我们照样去做。那这样子你就算念阿弥陀佛啊，也发愿要求往生，那像古德所说的左手扫地右手扬尘，能成就吗？不能成就啊。那念佛人我们今天呢叫随缘消旧业，过去生造作的哪怕今天果报现前了，那你首先明白因果，今天你被人家骗了，被人家陷害，被人家侮辱，被人家骂了，
都是前世你做的不善，所以才有今生的果报。把这个三世的因果看明白了，念佛人这一生在这个世间遇到任何灾难不幸，知道都是我欠人家的，我要不欠人家的话，他不会找上门来啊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叫随缘消旧业，生欢喜心，生感恩心。你说师父啊，冤亲债主找上门来讨债，你还欢喜个什么？你还感恩什么呀？因为你相信因果吗？不是不报，是时辰未到。那么今天呢？今天叫时辰到，时辰到你跑不了，你一定要受报。那么在六道啊，六道里头我们的冤亲债主太多了，你要随缘消旧业，你的冤亲债主在哪儿？你找不到，还要花时间一个一个去找，累死了。那今天冤亲债主自己送上门来，不用我去找啊。啊，来给我讨债的这些，哎呀，你这个冤亲债主，我总算等到你了，是不是省了我们很多时间呢？啊，所以要感恩感谢他，不用我花时间去找。啊，第二呢，感恩他，你来的那么早。早也是还，迟也是还，那么你要早还是要迟呢？早好，不要留到迟迟才还。现在冤亲债主找上我们了，你现在 身体健康，身强力壮，头脑清醒，又还没到要往生，你还得起。迟，迟到你晚年临命中最后一念的时候，冤亲债主这个时候才来，你还不起。那个时候身体弱了，躺在病床上啊，任他摆布啊，头脑不灵光了。而且最可惜的是，这个冤亲债主这个时候来的目的是障碍你往生。这些冤亲债主都不希望你出离轮回，你要出了轮回啊，我们的账怎么算呢？所以当你发一念心要求往生，特别是你到晚年可以往生的那个阶段，冤亲债主通通都来了。你去跟人家助念的时候，你就看到了这一种奇怪的现象啊。而且啊，那个快要死的那个人，你看到他的那种现象，真的叫不可思议啊，简直就像着魔一样啊，不是以前的他了。这些都是冤亲债主找上门来，所以我们随缘消旧业。这一生我们肯定遇到很多这个不如意的事，这些都是自己前生的业因，才有今生的果报。所以念佛人这一生开开心心的面对你的一切不善，开开心心的准备还债。拿什么来还呢？拿你念佛的清净心跟慈悲心功德。没有这个功德，冤亲债主来，你没有功德回向给他，那真的命就给他讨去了。所以这一生你修净土念佛法门的，说念佛要叫你专心念，是希望你能念到心清净，清净心里头就有功德，清净心到一个程度就是无量的光明，那就是阿弥陀佛的无量光。念佛人这一生要我们脱开心量，
把凡夫自私自利这小的心量打开，不要斤斤计较，不要有太多的仇恨啊，把这些仇恨通通放下啊，心量大了，学包容人家。我们今天只能包容自己爱的人，你包容不了你讨厌的人，那么今天你就要学着如何去包容你的冤家对头。无形的冤亲债主你看不到，有形的冤家对头你知道。谁是我的大冤家？我最恨谁？我最讨厌谁？从今天起，把你所有修行的功德统统回向给他们，还要落实在行动上。啊，以前看到大冤家啊，都是脸黑黑的；现在看到大冤家，学一下笑。那对着他笑，那师父，我对他笑，他脸黑黑不理我。啊，我觉得很没有面子。学佛不要管面子啊，你只管每一次遇到他就对他笑，每一次遇到他就笑嘻嘻的，哎呀，某人你来了，阿弥陀佛，有用吗？笑到什么时候啊，他也不好意思，他也合掌给你，哼，阿弥陀佛，你成功了，继续再笑下去啊，但是要真心诚意的哈，不是这一边才笑，转个身就瞪眼睛呐，啊，那个假的，啊，假的不算数，啊，真心诚意的，我要跟我的冤家对头化解冤结。你说师父，我们是不是吃亏了？你没有吃亏，外人看，哎，都不知道谁对谁错，你为什么要给他道歉啊？你为什么要对他笑啊？不管。谁要肯先道歉，谁要肯先笑，你先得利益。什么利益？你的心量打开了，这个心量打开就叫做慈悲心啊！你连你的冤家对头你都能包容，你都能跟他化解这个冤结，那么慢慢的你这个慈悲心有功德了，你回向给你的冤亲债主，回向给无形的冤亲债主，无形的冤亲债主得到你的功德之后，这个冤结化解了，那你得到阿弥陀佛无量寿的功德。我们今天念佛人是要这样的心态跟行为来念佛的啊，不要以为关起房间门大声喊小声叫就可以往生啊！啊，问问自己有没有念到清净心现前，有没有念到慈悲心现前呢？念到你心清净，这个清净心起作用，起遮止的作用，当你起烦恼要造罪业的时候，阿弥陀佛无量光的功德就把它降伏下去。恭喜你，你已经修了普贤菩萨的请佛住世。请什么佛？请无量光佛住哪儿？住在你心中。那我们脱开心量，不要计较自己的得失，不要计较自己的面子啊，我能够用这样大的心量来包容这一切，到你心量广大，心地慈悲，把那个境界提升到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。什么时候呢？放生的时候最好修你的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啊！你今天放生为什么放啊？如果你是因为我病了我去放生，因为我家里人住医院了我去放生，听说放生能够得很多果报，你这个没有慈悲心，你这个叫交换条件啊！放生了你要保佑我。什么叫做无缘大慈同体大悲的放生呢？我今天跟这些畜生无命一点关系都没有，那为什么放他吗？他可怜，
我就是看他可怜，我要不救他的话，他命就没了。救了他之后呢，我不求任何的回报。诸位，这就是无条件的大慈悲心。那么恭喜你，你也请佛住世，你请无量寿佛常住你心中。这个时候你心中有无量光佛，有无量寿佛，这叫心中有阿弥陀佛，这才真正叫做念佛啊。那只是借着嘴巴的阿弥陀佛，但是还是要证到你自信的清净心跟大慈悲心。从最初的相信因果，让我们念佛人这一生随缘消旧业，不再造新殃。这业障消了，感觉到自己好像比较轻了。因为你念佛心清净，所以以前造的很多罪业，现在呢明白了，不敢再造了。就莫再造新殃啊。所以你看，佛菩萨劝导我们，一定先让我们深信因果。信了这个因果之后，要你对自己的选修法门，这个法门呢，可以去我的烦恼习气，对它要升起信心。没有这个信心的话，你说我念阿弥陀佛啊，那只是口里念念而已，也听人家说啊，临命终的时候看到阿弥陀佛可以往生，但是你不是全信啊。很多老菩萨你问他要往生吗，他说都要啊，但是后面他又想了，师父我好像不能往生啊，为什么？我昨天才造了罪业啊。你说造了罪业还可以往生吗？那么你就不信。阿弥陀佛来接引我们的时候，佛不会计较你造了什么业，阿弥陀佛只要求你临终最后一念称我名号成功，佛把你带走。但是听好，我不是鼓励你说念佛就可以拼命的去造业，反正临终最后一念能念阿弥陀佛就可以去了哈。那到时你去不了，你不要来告我。如果你呀是常常造业的话，你到临终的时候这一句阿弥陀佛你念不出来。为什么？每造一个业，每起一个贪嗔痴的烦恼，就是在熏习你阿赖耶里头无量劫来不善的种子，熏你的习气，让你贪嗔痴杀盗淫妄的习气呀炽盛很强。那临终的时候呢，习气做主，恶业力做主啊，这个恶的念力做主，你念的那一声阿弥陀佛不见了，所以到临终那个时候，连有给你助念，你都念不出阿弥陀佛来。所以要明白这个道理啊，不是说我一边造罪业，你看那个罪业深重的，最后他也不是往生吗？但是人家在临终的时候能够掌握住，那行。但是如果我们常常造罪业的话呢，那这个危险。所以常常要熏习，就是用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多念，行为呢修善积德，存好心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这都是积功累德啊。眼前所做的这些呢，还是同样去熏习你阿赖耶识里头过去生所修的善。我们过去生什么都干，坏事也干，好事也干，一半一半啊。那么什么果报先现报，你给他什么样的缘，
你天天干坏事，控制不了自己的贪嗔痴习气，那么你的这个习气熏你的恶因、恶种子。你天天修善积德，念阿弥陀佛，念到心清净，你这个是善缘，去熏你过去生的善因，去熏你过去生念佛的善根。明白这个因果。那么我过去修的恶因啊，我今天不再干坏事了，我没有恶缘，所以那个恶因呢，收在八识田里头，一直收着，啊，没有机会发芽成长。必须要把这些恶因通通都收住，不能给它发芽，一发芽就糟糕了。然后这一生念佛啊，善因，念佛的善因一直去熏你八识田里头以前无量功德，所以这个好的功德啊一直来了啊，包括无量劫来善根福德因缘念佛的这个因也来了。那这个时候你才有把握能够往生。收在阿赖耶识里头的那些恶种子呢，往生的时候记得一起带到西方极乐世界去，这才叫带业往生。但是带去的这个恶业是没有发芽的业，还没有现报的业。如果这个恶因已经遇到恶缘开始现报了，带不了，你就得乖乖的受报啊。他这个恶报如果 扰乱了你的清净心，临终障碍你往生，那么你再去生死轮回。那么我们从信因果，少造罪业，多修功德，一直到深信这个三世因果的道理，让我们对今天要求往生有这个信心。不然的话，很多人总想着我业障很重啊，啊，我可以往生吗？今天我劝你把这个念头取消。如果你常常一直挂着我业障很重，我造了罪业，我大概临终的时候可能不能往生啊，我告诉你，你就是不能往生。为什么呢？一切法心想而生。不管我们过去曾经造了即便是忤逆十恶的重罪，你说可以往生吗？可以。但是你这一生要有能力，要有把握，把你那个曾经造作忤逆重罪的那个恶种子压着收起来，不要让它开花结果。恶种子不开花结果，它永远都是恶种子，它是一点力量都没有。凭什么呢？就凭这一生不能再继续造业了。所以你才知道为什么古德一直叫我们要随缘消旧业，不再造新殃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你明白这个三世因果，这个业因果报怎么形成的这个道理之后，纵使今天我是业障深重，我造极重罪业的凡夫，我都可以往生。只要我这一生拼命的修善积德，认真的念阿弥陀佛，我所修的一切都跟净土法门的理论相应啊，我这一生呢已经认真改过了。你看以前一直造业，今天不造了，这叫什么？这叫忏悔业障。那忏悔业障的功德是什么呢？后不复造。如果只是跪在泥塑木雕的佛像面前痛哭流涕的啊，给他忏悔，哎呀，我干了什么什么坏事啊，我向佛菩萨你忏悔啊，我也发愿后不再造了啊，结果转个身去又造了啊，这个忏悔只是提醒提醒自己而已，好过那些做错了都不知道认错的人，比他好了啊。但是如果你说要得什么好处呢？没有。
做错了事情，真正要得好处的就是后不复招。所以以前造了多重的罪业，今天告诉自己，我不再犯同样的错误，我后不复造。你这个叫认真改过，你这个忏悔叫功德无量，你已经在修普贤十愿的忏悔业障。诸位，如果凡夫没有忏悔的话，哪来的佛菩萨圣贤呢？你说佛菩萨圣贤过去是怎么个样子？跟我们一样，道道地地的生死凡夫。但是人家今天成佛去了，他干的坏事不见了，人家忏悔有功德。所以我们今天深信这个业因果报，深信这个忏悔业障的功德，对因果要有信心。对一个业障深重的凡夫，如何去解决你无量劫来这些恶业果报，你要有信心。然后这一生是认真往修行的道上去下功夫。诸位，问问自己，我们有这样的心态吗？有这样的行为吗？啊，有没有啊？我看你们这七天来打佛七，大概就看到了。有的话不是像你这个样子的呀，连在讲堂在念佛堂都可以聊天，那个怎么叫做有心来念佛的呀？啊，还没有感受到自己业障深重啊。不是不报，时辰未到而已啊。那么这一生既然能够由这个因缘进净土法门来啊，由这个因缘用健康的身体清醒的头脑来念佛来发信愿行，那么就要珍惜自己能够念佛，你这一次能够来打佛七的这个因缘啊，这就是让我累积资粮啊，把你听经听懂的道理不是听完了就算了，听懂了哪怕你只听到一句啊，哪一句呢？啊，我今天只听到随缘消旧业，不再造新殃啊，这句我听懂了啊，我永远都不会忘记。你哪怕一生啊，你就只依着这一句依教奉行，诸位，你都能得利益。你真正是信佛、信因果，相信自己的善根，相信自己虽然业障深重，但是只要我如理如法的这样修行的话，这些恶业种子凭着我念佛的功德，将来我通通带到西方极乐世界去。这个极乐世界的菩萨教化一切众生，先发这样信因果、信能往生的信心，没有这个信心不能成就。以这个少造罪业到不造罪业的信心为开端，然后菩萨接着再把菩提道如何修行教给你啊，那么就是到第二个阶段，什么叫做修菩提心。今天时间到，下一堂课再给大家报告。阿弥陀佛。